他家天花板上出现了一个诡异的洞，洞口会流出黄色液体，还经常传来奇怪的声音，洞的数量不断增加，第二天就多出来好几个，有大有小，形状各异。用内窥镜往洞里一看，却发现了一个更惊人的秘密。刚开始呢，他还以为是蟑螂，丈夫拿着杀虫剂一阵猛喷，再仔细一看，才发现是个洞。天花板上怎么会有洞呢？吓得他赶紧去找物业。物业说30年来从未听说过这种事情，也没有别的住户反映过。物业表示他们管不了，主人现在很害怕，找来节目组。节目组猜测呢，可能是孩子拿玩具捅破的，但孩子说不是自己。现在谁还玩玩具啊？都是看手机。想想也是，就算用筷子也不能戳破天花板。随后拿内窥镜伸到里面一看，竟然发现了一坨毛发，还有很多墙纸碎片。主人还说，天花板经常传来奇怪的声音，有时咯吱咯吱的，有时呢又像玻璃球掉在了地上。难道天花板有什么生物？主人听到这里，瞬间起了一身鸡皮疙瘩，因为天花板没有出口啊，所以这东西应该还在天花板上。节目组把摄像机对准天花板，准备等它再次打洞的时候抓现行，但一直过了3天都没再出现新洞口，也没再听到奇怪的声音。没办法了，必须要请专家了。专家在壁橱里也发现了一团毛发，很明显不是人的头发，还发现了一坨便便。专家仔细观察后说，这东西啊应该就是老鼠，但他们住在7楼，天花板怎么可能会有老鼠呢？专家说一定是通过一些缝隙钻进去的，进去之后呢就被困住了，不知道怎么出来，所以才会打洞。至于最近呢都没有什么动静，专家认为老鼠已经逃走了。那它到底是怎么钻进天花板的？专家拆掉通风管道后，发现管道附近有个明显的裂缝，老鼠就是通过这个缝隙钻进来的，最后也是通过缝隙逃走的。为了防止老鼠再次进来，他们堵住了通风管道的缝隙，重新贴上了新的壁纸，一切恢复了正常。然而下面这个房子又出现了新问题，在海边一座孤零零的房子里，每天都会传来呲啦呲啦的声音，房子外面还有个神秘的图腾，看着非常诡异。有人说房子里住着海王，声音是他磨三叉戟时发出的。工作人员才不信，壮着胆子上前查看，发现大门竟然是开着的。不怕死的工作人员走了进去，里面一片漆黑，突然灯就亮了，映入眼帘的就是用胶带铺成的地板，用了2种颜色的胶带交叉覆盖，形成了特殊的花纹。抬头一看更夸张，房子的墙壁全部贴上了绿色胶带。不仅如此，卧室也完全用胶带覆盖。这时主人出现了，不是海王，而是一位老奶奶。奶奶说这没有什么大惊小怪的，自己喜欢这样的装修风格，足足用了4年才全部完成。那外面的图腾代表着什么？奶奶说图腾没什么特殊含义，是这个房子的装修图，自己就是按照图腾来装修房子的，但每隔一段时间胶带就会失去光泽，奶奶就会重新贴一遍新胶带，不一会儿就用完了1卷胶带，还说1周就要用掉300卷。打开橱子，里面存放了大量胶带。他为什么会有这种迷惑行为？原来40年前他的身体出现了问题，以至于不能出门，为了锻炼身体才决定用胶带装饰房子，顺便呢锻炼身体。没想到现在身体越来越健康，所以就坚持每天贴胶带了。但是要论迷惑行为，还得看下面这位大叔。这座公寓每到深夜就会叫，公寓的住户苦不堪言，有人说听起来像青蛙在叫，又像是什么东西在楼梯上跳。节目组循声来到一位住户家里，只见声音越来越大，打开灯后让人哭笑不得，原来是大叔磨牙的声音，磨的那叫一个响，嘴角还不停抽搐，这简直就是用生命在磨牙。大叔说自己磨牙已经20年了，牙都磨掉了半颗，以至于现在都无法咀嚼食物，只能喝汤。妻子因为受不了，跟他离了婚。看着自己磨牙的录像，大叔表情凝重，说这是第一次看自己磨牙，没想到磨得那么深，磨得那么认真。朋友们也帮他解决过磨牙问题，等他磨牙的时候，脱掉袜子塞他嘴里，还会让他叼着一双筷子入睡，但都无济于事，反而磨牙越来越严重。去过很多医院，结果把同房间嗜睡症患者都整失眠了。大叔也觉得很不好意思，节目组再次带他来到大医院，医生说从没见过这么严重的磨牙患者，牙神经都快暴露出来了。随后检测他磨牙时的各项身体机能，医生发现在他睡觉时舌头滚动阻塞了呼吸道，所以他只能张嘴呼吸，这就是他磨牙的原因。对应的解决方案是做呼吸治疗。经过医生的努力，大叔终于改掉了磨牙的习惯。好了，我是月贝，关注我，每天一个迷惑行为大赏。村里这面墙经常流血，有时晚上还能听到砸墙的声音。节目组蹲守了好几天，砸墙的声音再次传来，循着声音就看到了一位大爷正对着墙做一些奇怪的事情。工作人员壮着胆子上前询问，他却什么都不说，直接用拳头砸墙，墙上都出现了血迹。难道村里墙上的血迹都是他的？只见他手上长了厚厚的老茧，伤痕累累。问他为什么这样做，大爷却直接走了。白天节目组又遇到了他，他正对着电线杆挥动着拳头，电线杆被打得梆梆叫。这次大爷主动开口，说自己在锻炼身体而已，每天都要对着墙壁打1万多次。打完电线杆呢，他又捡起了一块鹅卵石，做了一套奇怪的动作，接着咔嚓一声，石头就成了2半。
饭，身后的一堆碎石也都是他砸碎的。工作人员尝试了一下，差点敲骨折。大爷说自己练拳是非常有用的，家里面挂日历，需要砸钉子，没有锤子怎么办？没关系，只见他梆梆几下就把钉子砸进去了。想吃蒜泥也不用石臼，直接就是一顿梆梆梆，蒜泥就做好了。家人呢都很反对这种自残式的锻炼方式，但他却并不在意，还说因为练拳自己变得更健康，这样自己就有能力接送孙子上下学了。和他一样，下面这个男人也喜欢锻炼拳头，他每天都用手走路，一天要走5000步，还都是走鹅卵石路面。路人看着一脸迷惑，这人的腿是有残疾吗？突然他就站了起来，可以看到手上都磨出了厚厚的老茧，还有未愈合的伤口，难道不疼吗？大叔轻蔑一笑，说我都做了5年了，一天不走浑身难受，不管是鹅卵石路面还是泥巴路面，大叔走的都很轻松，即使在公司工作累了就要休息一会儿。然而他的休息方式很特别，倒立睡觉，甚至还打起了呼噜，无论春夏秋冬都无法阻挡他用手走路，倒立上班，倒立洗澡。他为啥痴迷于这样的锻炼方式？原来啊，大叔之前得了严重的颈椎病，医生说必须要手术。然而那段时间自己生意失败，穷困潦倒，根本没钱看病，每天情绪低落，甚至得了抑郁症。绝望中，于是想通过运动来改善身体状况，让自己振作起来。慢慢的就喜欢上了倒立，但这对颈椎真的有帮助吗？一番检查过后，医生说颈椎看起来没太大问题，倒立运动对他恢复还是很有利的。随后又给双手做了 CT， 因为有老茧作为护垫，长期倒立对手上关节并没有什么损伤。如果喜欢这样运动的话，就可以坚持下去。不过要论手掌速度，还得看下面这位大妈。大妈一巴掌就能抓到25只苍蝇，一天徒手能抓1万只。据说没有一只苍蝇能活着逃出她的手掌心。家里的苍蝇见到她都吓尿了。只见她慢慢靠近，手掌微屈，突然发力，苍蝇就到手了。只要她出手绝对不会落空，百发百中。正巧工作人员脸上飞来一只苍蝇，等到与苍蝇距离10厘米左右的时候，大妈迅速出击，活捉了苍蝇。工作人员看了也想试试，不过动作属实有点滑稽。大妈说徒手抓苍蝇其实很简单，首先要预判苍蝇的走位，苍蝇刚起飞的时候不太容易拐弯，手掌四指并拢，迎着它的头部慢慢靠过去，离苍蝇大概10公分时保持静止，等到它搓手的时候迅速扫过去，就可以把它活捉了。抓到苍蝇后用力摇晃，等到它迷迷糊糊了，猛地摔向地面，苍蝇就挂掉了。不一会儿地上就收集了一堆。大妈处理苍蝇的方式也很简单粗暴，直接丢进火里烧掉。家里时常会飘来一股鸡肉味，在大妈的努力下，家里苍蝇日渐稀少，有时候实在手痒了，大妈还会免费给邻居抓苍蝇，即使灭蝇器也没有大妈徒手抓的多。不得不说大妈的技能真的很实用啊。好了，我是岳飞，关注我，每天一个迷惑行为大赏。这座老房子会出汗，粘稠的神秘液体不停地从天花板滴下来，流得满地都是。最近每个月都会流一次。大妈们看到却异常兴奋，像疯了一样蹲在地上，用长长的东西蘸着粘稠液体，吃得一脸享受，有的还趴在地上舔食。他们还会把液体收集起来，说这液体啊能包治百病。大叔喝了一口却一脸嫌弃，神秘液体越流越多，甚至连屋外也开始流。现在主要的流淌线路有3条，屋内2条，屋外1条。那这到底是什么东西？节目组找来专家用热像仪测量，屋顶的温度竟然高达43度，这就很反常了。接着来到屋顶一探究竟，可以看到有些液体都凝固了，屋顶的木板都被浸透了，看来问题并没有那么简单。专家把手伸到里面去抠到了一坨湿哒哒黏糊糊的东西，吓得他赶紧爬了下来仔细一看，这不就是蜂巢吗？里面都是满满的蜂蜜，那为啥没有看到蜜蜂呢？蜜蜂去哪里了？专家说啊，蜜蜂应该是去找新家了。由于最近大妈们在屋里上课，环境非常嘈杂，久而久之蜂群不能安稳工作，最后不得已弃巢了。大妈们听到这个消息都很伤感，这么好吃的蜂蜜以后吃不到可咋办？刚解决完房子的问题，下面这家餐厅又发生了新的问题。深夜的餐厅里，14号桌的电铃一直响个不停，但14号桌并没有客人，而且桌子上也没有电铃。电铃半年前坏掉后就被店主丢了。诡异的现象已经持续了1年，最近还变得越来越离谱，从一天响1次变成了一天响无数次，甚至白天也会响铃。据店主回忆，半年前有个人经常来他家吃饭，就一直坐在14号桌。有一次和朋友发生了冲突，铃铛也是那次坏掉的，一直没有安装新的。从那次起，那人就没再来过。听说是出了车祸，也是从那时起14号铃就开始一直响，连顾客都觉得不可思议。店主现在听了铃声就会起鸡皮疙瘩，难不成真的被什么东西缠上了？节目组找来电铃厂家售后先检查了其他桌的电铃，都可以正常工作。售后说铃声系统没有任何问题，店主还是怕啊，又找来了电器方面的专家，把设备拆开，发现电路完整，没有断线的情况。专家研究了半天也没有看出什么问题，但专家说出了一种假设，如果附近有使用同款电铃的商家，恰巧频率
一样的话，别人家按响14号铃，可能会导致他家电铃也会跟着响。为了证实这个猜测，节目组走访了附近所有商家，终于找到了一个使用相同设备的商家，但这家并没有人按14号做的电铃，他家还是响起了14号的铃声。没办法了，节目组又咨询了无线电方面的专家，专家说附近有几个大型的广播站，有可能是广播站干扰到了信号，但这也仅仅只是猜测。如果广播站有影响的话，这条街的店铺都应该出现这种现象才对啊，为什么偏偏只有他家受到了影响？诡异的铃声还在继续，直到最后专家也没能解开谜团。这边还没解决，下面这家餐厅又发生了怪事。来这家餐厅吃饭，要先吃一颗速效救心丸，不然很可能会被吓死，因为餐厅经常毫无征兆的发出爆炸声，刚刚还安静的餐厅突然就传来了爆炸声。吓得大妈赶紧又吃了一颗救心丸，店主说每天都会爆炸好几次，已经持续了4个月，一直找不到原因。节目组架起摄像机想要一探究竟，凌晨3点又传来了爆炸声，甚至还产生了火花，难道是短路引起的？专家看到录像后分析，如果是短路的话，那整个餐厅都会停电，很明显不是。既然爆炸产生了火花，那一定会有烧焦的地方。一番检查下来呢，并没有发现烧焦的痕迹。工作人员不放弃，反复观看录像，发现火花是在排风扇附近产生的，把摄像机放到内部拍摄，终于拍到了火花产生的整个过程，推测就是排风扇的问题。来到屋外就发现有一条电线已经没有绝缘皮了，刚准备用电笔测量是否有电，突然就产生了电火花。看着烧焦的电线，专家终于解释了一切，说当空气中湿度比较大时，两个断开的电线之间就会产生电火花，声音经过通风管道放大，听起来就好像爆炸一样。随后给断开的电线包上胶带，餐厅终于恢复了正常。好了，我是月贝，关注我，每天一个迷惑行为大赏。他吃冰淇淋要加辣椒酱，一口下去冰火两重天，还说口感很像奥利给。咖啡里也要加入半瓶辣椒酱，搅拌一下一饮而尽。他说餐厅的辣椒一点都不辣，会随身带着一瓶秘制辣椒酱。吃炸酱面要先来上一勺免费辣椒，再加入自己秘制辣椒，好家伙，直接成了辣椒拌饭。旁边那个闻了一下就辣到咳嗽，吃完呢记得喝点水，水里也要挤入辣椒酱。更奇葩的是，喝感冒药也要加辣椒酱，还说这样容易出汗，好得快。剩下的一点药汤里再加上米饭，这样更有食欲了。感冒好了就要吃烧烤，喝啤酒那自然少不了辣椒酱，喝这么一杯顶过去2杯。不仅如此啊，连他7岁的儿子都酷爱辣椒酱，米饭必须拌辣椒才能吃，连黄桃罐头都要蘸辣椒。刚开始工作人员还以为是番茄酱，尝了一口，厉害厉害。和他爸爸一样，他喝水也只喝辣椒水，不仅是辣椒，各种各样的芥末也是他的最爱，如果不给吃他就会哭。那他们真的健康吗？经过检查，医生发现父亲患有严重的胃溃疡，儿子很幸运暂时没发现问题，但医生还是建议少吃，毕竟正在长身体，要多吃有营养的东西。如果吃辣有段位，下面这位大妈也属于王者级别，她10分钟就能吃完一盆辣椒，这就是她今天的午饭。为了增加口感，她会用辣椒蘸辣椒酱，嘎嘣脆，好像吃黄瓜一样。她竟然没有丝毫反应，这该不会是假的吧？工作人员决定尝一下，咬下一小口，差点被送走。大妈淡定地看着一切，不一会儿就干完了一盆。为了测试她能吃多辣，节目组准备了世界各地的辣椒，大妈看着两眼放光，这么多辣椒看着就好吃。首先出场的是来自墨西哥的胡椒，大妈说还不错啦，很甜。接着是烟熏辣椒，吃着像柿饼。第3个是来自泰国的辣椒，吃起来脆脆的像薯片。一旁的工作人员都看乐了，再次尝试，还是辣到不行。大妈感觉很莫名其妙，根本就不辣嘛。虽然大妈很能吃辣，但也有她吃不了的东西，她不能吃洋葱和大蒜，一吃就会满脸通红，甚至会吐血。为啥会出现这种奇葩现象？医生提取了辣椒素，对大妈进行感官测试，把沾满辣椒素的棉签插入鼻孔，大妈一点反应没有。医生认为大妈对辣椒素不敏感，而大蒜之所以辣，是因为含有大蒜素，大妈对大蒜素非常敏感，所以才会觉得辣。即使这样，我觉得大妈也属于吃辣的王者级别了。然而下面这位小姐姐表示不服，冰淇淋加辣椒酱，这是她的神仙搭配，她一天就要吃3瓶辣椒酱，橱柜里也摆满了各种辣椒酱，每顿饭都要加上新鲜的辣椒段，还说辣椒能帮自己释放压力。现在她要挑战当地最辣的炸酱面，还要求厨师多放1斤辣椒面。即使这样，她还是不满足，在面上又加了辣椒段，吃得一脸惬意，周围人都觉得不可思议。节目组给她准备了3种当地最辣的食物，第一个是辣炒年糕，刚吃一口她就笑了，没什么感觉嘛。第2个是辣酱咖喱，这个有一点点感觉，很快就干完了一盘。第3个是魔鬼辣鸡腿，仔细品尝下还是一点反应没有。他说从来没有吃到过让自己感觉辣的东西。听到这话，节目组放出了大招，端上来一盒死神辣条，是用世界上最辣的龙息辣椒制作的，辣度是普通辣椒的220倍。据说这玩意儿只能中午吃，很多人吃完都坐上了依维柯大金杯。小姐姐也重视了起来，扎上头发，准备好牛奶，挑战开始。她一口吞下去，仔细嚼了嚼，还不错，刚开始有点甜，后面有一点点辣。即使这样，她依旧一滴汗都没出。不过这样吃辣，屁股受得了吗？经过检查，医生说她患有轻微的食道炎和痔疮，必须要改变饮食习惯了。好了，我是月贝，关注我，每天一个迷惑行为大赏。
监控每天都能拍到一个神秘物体，通体白色，还带2个小翅膀，一闪而过，速度极快。刚开始呢，工厂保安认为是塑料袋之类的东西，但每天都出现就很不正常了。员工在监控附近找了半天，都没有看到任何塑料袋，诡异的现象不断出现。工厂另一个监控也拍到了奇怪画面，有一束强光射在地面上，好像是外星飞碟在盘旋，同时还能听到狗在大叫。出来呢，却什么都没有看到，光束只能被监控拍到。这件事很快惊动了工厂老板娘，老板娘呢是个文化人，她才不信什么飞碟之类的，让员工用纸飞机模拟白色物体，在监控前丢出纸飞机，监控显示纸飞机全身也发着光，和刚开始拍到的物体很像。这就对了嘛，之前的白色物体肯定也是个什么垃圾之类的。老板娘又让员工用强光手电模拟光束，虽然在监控上能看到强光手电形成的光晕，但是和之前稳定的光束完全不同，无论怎样模拟都达不到之前的光束效果。老板娘怀疑监控设备出了问题，找来监控售后人员检查了半天，售后却说设备一切正常。真的是奇怪。节目组又架起了多个摄像机，也拍到了神秘的光束。没办法了，请专家吧。专家左看右看，说这束光看起来和普通的光线不一样，光束很稳定，不会扩散，这是地球上的光源做不到的。难道真的是外星飞碟？专家左思右想也找不到合理的解释，还真成了未解之谜。同样遭遇怪异事件的还有下面这座寺庙，寺庙里的荒废电梯每晚都会传来诡异的哭声，声音是从这个缝隙里传出来的，电梯底下好像住着什么东西。师太说每次打坐念经的时候声音就会立马停止，这东西好像很害怕念经，关键这是佛门净地，怎么可能会有那种东西？师太心里还是有点怕每晚都会安排人念经到天亮，这东西胆子也是越来越大。有一次师太吹口哨，他竟然还回应了起来，那会不会是小动物之类的？师太说下面全是水，不可能有动物能存活的，那这电梯下面到底是什么？节目组决定把相机伸到下面一探究竟，左看右看，除了一滩死水，里面啥都没有。接着又把相机伸到水下，还是一无所获。师太想吹口哨引起这东西的回应，这次未能如愿，里面还是静悄悄的，实在没办法了。节目组决定拆电梯，还把电梯里面的水都排空了。工作人员壮着胆子爬了下去，环顾四周没有看到任何生物，工作人员不放弃，继续翻找。突然一只树蛙跳了出来，难道声音就是他发出来的？专家再次听了下录音，还真是树蛙的叫声。之所以声音和平时蛙叫有差别，是因为他们正处在发情期而已。解决了寺庙的问题，下边的玩具又出现了新问题。这个玩具频频传来怪声，只要静静的听，就能听到滴答滴答的声音。他有次还看到女儿半夜跟玩具对话，这把他吓了一跳。女儿却表示自己很喜欢这个玩具，真的是奇怪，一个实木玩具怎么可能会叫？有时候主人气不过，用力敲2下，它又会稍微消停一会儿。不过凡事要讲科学，节目组用话筒录下了这个怪声音，找到了声音分析专家，对录下来的声波进行了波长分析。专家说声波间隔不一样，很明显是一种有生命的东西，应该是某种生物移动时产生的声音。真是见了鬼了。主人拿的玩具又找到了一位木工，木工研究了半天，说自己没有听过这种声音，这不像是木头能发出来的，所以床里真的有某种生物吗？主人做了个奇葩的决定，把玩具带到了医院，干嘛呢？上 CT 机。医生们也是第一次给床做 CT， 看了半天，终于看到了一点点奇怪的地方。这个木头边框里面有个3厘米的东西，经过反复实验观察，医生确定这就是一只3厘米长的虫子，而且还发现了虫子吃木头的痕迹。看到这个东西，夫妻是想哭又想笑，原来都是他在搞鬼。好了，我是越被关注我，每天一个迷惑行为大赏。他天生就有2个胃，一次能吃100个肉夹馍，吃自助餐盘子都能堆到天花板。老板被狠狠上了一课，但这仅仅只是开胃菜。接着来到路边摊，又吃掉了10份烤冷面，这属于他的餐后甜点。这样下来一顿午餐就算吃完了。来到公司直接冲进了厕所，还说自己消化快，一天就要拉8次，放屁都比别人臭。每天都是上班、餐馆、厕所3点一线。下班后他来到一家烤肉店，先要了10斤五花肉垫垫肚子，烤到滋滋冒油，一次夹上3块，再放上一勺芥末，一口吞了下去。很快10斤肉就进肚子了，现在感觉有6分饱了。回家又做了一份辣酱拌饭，还加了1管芥末，说自己完全感觉不到辣。之所以这么能吃呢，是因为自己天生有2个胃。工作人员肯定不信啊，带他来到医院，医生也不信，从来没听说过有2个胃的人。接着给他做了胃镜检查，医生的表情逐渐严肃起来，看起来好像真的有2个胃。接着又推他照 CT， 观察他的消化过程，当他吃下东西，胃部很快凸出来一大块。医生说其实他没有2个胃，只是他长期暴饮暴食，胃被撑大了1倍而已。为了健康必须要控制饮食，小哥也表示会慢慢改变饮食习惯。之后他还做起了美食博主，给大家传递健康的饮食理念。和他一样，下面这个小哥从小就与众不同，他背上长了一颗巨大的黑痣，从脖子一直延续到后背，上面长满了毛发，又粗又硬。工作人员摸了摸，非常扎手。小哥说刚开始只是一个小黑点，慢慢的就长成了一大片，甚至腿上也长了大大小小的黑痣，走到哪都是别人议论的焦点，围观群众都看懵了。但小哥很大方，还主动让人摸摸看，满足他们的好奇心。小哥认为
为自己是独一无二的，不会刻意把黑痣隐藏起来，别人的指指点点小哥并不在意。然而小时候却不是这样的，上学时一直遭到同学的嘲笑，都说他是怪胎，还给他起了很多外号，这让他很自卑。老师一直鼓励他，既然无法改变现状，首先自己就要接纳不完美的自己，让内心充满正能量，不要在意别人异样的眼光。从那之后，他会大方展示自己的与众不同。妈妈说之前家里穷啊，没钱给儿子看病，错过了最佳治疗时间。不过呢，节目组就是大气，直接带小哥来到大医院，医生检查了半天，说因为黑痣一直在生长，现在要先确定黑痣是否病变。接着一番全面检查，医生给出的结论是可以慢慢的逐步去除黑痣。听到这话，小哥对生活更加充满希望。我觉得小哥是很值得我们学习的，保持乐观的心态最重要。然而下面这家人更神奇，他全身没有骨头，把手按在凳子上，他可以围着凳子转圈，正常人手臂只能转200度左右，他却能转360度，还说一点都不疼，圆规画圆都不用倒手，一气呵成，洗碗也变得很方便，还上过节目，主持人都看懵了。然而他其他部位却非常僵硬，脚踝能转动的幅度很小，把腿绷直，双手也够不到地面，他觉得自己手臂没有关节，所以才能旋转360度。为了搞清楚怎么回事，节目组带他来医院做了全面检查，医生说他的肩关节和肘关节活动范围比正常人要大，骨头并没有什么问题，而且这种技能好像还遗传，他女儿也能360度转动啊！不仅如此，他弟弟也有过人之处，弟弟天生就有个长舌头，足足有10厘米，舌头轻轻松松可以舔到鼻子，如果借助外力的话，甚至能够碰到眼睛。和朋友一对比，比朋友的舌头长2倍，吃酸奶都比别人吃得干净，酸奶底部被舔得干干净净，狗见了都流泪。那为什么会有这么长的舌头？医生检查过后说，一方面是有遗传原因，另一方面经过他长期训练，舌头附近的肌肉很发达，能很好的控制舌头，经过测量足足有10厘米，好像已经打破了世界纪录，真是奇奇怪怪的一家人。好了，我是岳贝，关注我，每天一个迷惑行为大赏，还得看下面这位大妈。大妈一巴掌就能抓到25只苍蝇，一天徒手能抓1万只，据说没有一只苍蝇能活着逃出她的手掌心。家里的苍蝇见到她都吓尿了，只见她慢慢靠近，手掌微屈，突然发力，苍蝇就到手了，只要她出手绝对不会落空，百发百中。正巧工作人员脸上飞来一只苍蝇，等到与苍蝇距离10厘米左右的时候，大妈迅速出击，活捉了苍蝇。工作人员看了也想试试，不过动作属实有点滑稽。大妈说徒手抓苍蝇其实很简单，首先要预判苍蝇的走位，苍蝇刚起飞的时候不太容易拐弯，手掌四指并拢，迎着它的头部慢慢靠过去，离苍蝇大概10公分时保持静止，等到它搓手的时候迅速扫过去，就可以把它活捉了。抓到苍蝇后用力摇晃，等到它迷迷糊糊了，猛地摔向地面，苍蝇就挂掉了。不一会儿地上就收集了一堆。大妈处理苍蝇的方式也很简单粗暴，直接丢进火里烧掉。家里时常会飘来一股鸡肉味，在大妈的努力下，家里苍蝇日渐稀少，有时候实在手痒了，大妈还会免费给邻居抓苍蝇，即使灭蝇器也没有大妈徒手抓的多。不得不说，大妈的技能真的很实用啊。好了，我是岳贝，关注我，每天一个迷惑行为大赏。他家天花板上不停地飘来一股恶臭，闻着像腐尸的味道，不得已只能用胶带把天花板的灯孔封了起来，但臭味反而越来越大，连厨房上面也传来了恶臭。不过最臭的还要数卧室，一开门恶臭扑鼻而来，比鲱鱼罐头还要臭。丈夫对于这种气味表示还好，因为他有鼻炎闻不到，但这可苦了大妈了，经常被熏得睡不着，久而久之患上了神经衰弱，甚至只能吃药才能入睡。大妈给家里装了4台空气净化器，客厅、厨房、卧室各放1台，全天24小时开着，睡觉还要把净化器都搬到卧室里，天一亮他就出门，家里一刻都待不下去。这臭味已经持续了3年，到底是从何而来？大妈认为是楼上传下来的，但楼上好像并没人住。奇怪的是，半夜还总能听到高跟鞋走路的声音，想想都觉得诡异。为了搞清楚怎么一回事，专家带着专业设备来家检测，先检测了客厅天花板，接着又是厨房、卫生间，都没有检测到任何数值。随后来到卧室，瞬间数值爆表，越靠近化妆台数值越大。化妆台上的一个小盒子引起了专家的注意，大妈说这个是保湿霜，已经很久没用过了。拧开盖子，一股恶臭袭来，差点把专家送走。用仪器测了一下，这气味的数值超过了34。要知道啊，马桶下水道的气味也才20左右。仔细检查后才发现，保湿霜早就过期变质了，也就是说，家里的恶臭就是从保湿霜里传出来的。因为一直开着卧室的窗户，臭味就被吹得满屋都是。解决了臭味问题，下面大叔又出现了难以解释的问题，他可以死而复生，他每天都要死一次，死之前还要做一番诡异的仪式，穿着奇怪的衣服，对着太阳不停地挥手，嘴里还一直念着奇怪的咒语，接着从悬崖上纵身一跃，跳进了大海。节目组惊呆了，赶紧上前查看，看了一眼悬崖，差点尿裤子。悬崖有5层楼那么高，悬崖下的海浪非常狂野，礁石密布，稍不注意就会粉身碎骨。然而却发现他一点事没有，正在从悬崖底上往上爬。他还说19年来每天都要做一次。问他是受到什么刺激了吗？他也不解释啊，只是说狂浪是一种态度，狂浪是不被约束，要爱你就来，
哎，真的是奇怪，路人都觉得从那么高的地方跳下去肯定会死，但他说这也是有诀窍的，跳下去的瞬间手臂要张开，在接触到水面之前要将身体向后翻转，就可以尽量避免受到伤害。而且呢，跳崖时机很重要，要等海浪打过来才可以跳，让海浪充当气垫。但即使这样还是免不了受伤，腿上布满了伤痕，连后脑勺都有一条5厘米的伤疤。但就算遍体鳞伤，他还是坚持每天跳一次，慢慢的就跳成了网红，甚至还在悬崖旁边开了一间网红餐厅。最后呢，他也终于说出这样做的原因。原来在200年前，一位神父为了爱情放弃了宗教信仰，由于世俗的压力，他们不得不分手。神父伤心欲绝，跳进了大海。他之所以这样做，是为了纪念这伟大的爱情，真的是有够狂浪。而下面这家人遇到了更神奇的事，他收到了一封来自16年前的信，上面显示信件是2002年从美国寄来的，关键信还是自己写的，这怎么可能呢？自己根本没去过美国，一家人都觉得不可思议。查看监控，发现信就是邮局的人送来的。母亲回家时顺手取了出来，虽然过去了16年，信件依旧保存完整，表面也干干净净。他百思不得其解，仔细想了想，终于想了起来，自己确实在美国留学过几天，信也确实是自己写的。记得当时发的是国际邮件，看着工作人员贴上的邮票，一切流程都没有错，但为什么16年后才送到？随后节目组去当地邮局咨询，工作人员表示自己工作了30年，从未见过这样的事。另一个人猜测这封信可能漏在了某个犄角旮旯里，当时没有发现。为了证实这个猜测，节目组来到美国当地邮局，邮局表示这种情况是有可能发生的，但概率极小，很可能就是掉落到了某个座椅角落，或者卡在了分类机的缝隙里。之前呢也发生过类似的情况。家人得知真相后长舒一口气，说去年还差点搬了新家，如果搬家了就再也收不到这封信了。那16年前的信上写了什么呢？原来是自己写给家人的生日祝福，这祝福属实有点晚了，他看着看着就哭了，那是回不去的青春啊。好了，我是月贝，关注我，每天一个迷惑行为大赏。猫头鹰为了报答救命之恩，每天早上都准时给主人送老鼠，已经持续了4年。如果看到主人无动于衷，它还会把死老鼠往主人嘴里塞。不仅仅是老鼠，它偶尔会带来其他礼物，就比如蛇之类的。就问你感不感动？有时主人在睡觉，它就叼着老鼠在旁边等，等得不耐烦了，会直接上前对着主人叫个不停：快起来吃老鼠啊喂，新鲜的，我刚抓的。这操作让主人哭笑不得。猫头鹰是主人在野外发现的，当时它受伤严重，主人悉心照顾了2个月，和主人的感情愈发深厚，与家里的猫咪和鸟都成了好朋友。等它恢复了健康，主人就把它放生了，但它没有忘记主人的恩情，时不时就飞回来探亲，每次都不会空手来。对猫头鹰来说，最好的礼物当然就是食物，而它最爱吃的就是老鼠，所以每次都会给主人送来新鲜老鼠。它也很懂人情世故，每次还会给鸟儿带上几只。鸟儿看到老鼠吓了一大跳，吃不了这个谢谢啊，是不合口味吗？那我送给别人去。接着来到笼中小鸟的旁边，站在笼子上思考良久，算了，估计你也不怎么喜欢。接着又去找同类朋友，但朋友也不领情，没想到礼物还送不出去，算了，自己吃吧。后来主人又收养了一只小猫头鹰，它也是各种照顾，各种喂，这房间里只要有活的东西，它都必须要一个个的喂一遍。很明显，这只猫头鹰有社交牛逼症。然而社交牛逼症的天花板还得看下面这只狗狗。狗狗爱上了一只小绵羊，每天跟在它后面，羊群中一眼就可以认出小羊，即使背对着狗狗，狗狗还是能凭借气味准确的找到它。小羊有时受够了骚扰，会对狗狗发动攻击，但狗狗并不在意，甚至觉得愤怒的小羊更可爱。当它看到小羊和别人过于亲密，就会吃醋，露出不可思议的表情。不是说好要做彼此的天使吗？狗狗奋力钻过围栏，朝小羊飞奔过去。主人看不下去了，决定告诉狗狗一个真相，小羊其实是公的。狗狗轻蔑一笑，你懂什么是爱吗？真正的爱不分性别，不分种族。小羊听到这话吓尿了，这狗也太疯狂了吧。主人决定把它关在笼子里，这才知道原来狗狗也是有老婆的，但狗狗根本不喜欢他老婆，整天对老婆呲牙咧嘴。为了追求真爱，他成功打开了门，丢下老婆就跑了。狗爱上羊，爱得疯狂，他现在只想赶快见到小羊。专家分析了狗狗的迷惑行为，说狗狗身为牧羊犬，可能不擅长放羊，于是找到了最弱的羊来释放它的挫败感，必须要纠正狗狗的行为。最后逼着主人使出了绝招，给羊穿上了防狗铠甲，上面布满了钉子。狗狗也没见过这个啊，看起来还挺别致，直接骑了上去，结果呢差点扎成筛子，只好选择放弃。他想不明白，温顺的小羊怎么会变成这个样子啊？没事没事，下一个更乖。接着就去寻找新目标了。不过在主人长期纠正下，狗狗终于对羊失去了兴趣，成了专业的牧羊犬。和狗狗比起来，下面这只麻雀就正常多了。这只麻雀喜欢吃头皮屑，一旦发现路人头上有皮屑，就会飞到头顶上，而且一点都不怕人，吃得津津有味，时不时还得扒拉一下。吃饱喝足就会躺在头顶休息，把头顶当成了家。这些倒也无所谓，关键有时候会在头上拉屎，这有点让人接受不了了。平时他就蹲在树枝上观察行人，附近居民的头都被他光顾过，有次把大爷的假发都拔掉了，大爷只好戴上了帽子。不过大家还是挺喜欢他，有人为了和他亲密接触，甚至几天不洗头，只要喊上一句，他就会朝头顶俯冲下来。
但刚刚却发生了意外，麻雀被一只鹰隼盯上了，在飞行过程中被抓到，饥饿的鹰隼叼着麻雀飞到楼顶开始啄食，麻雀奋力挣扎着，但无济于事。老鹰把羽毛一点点的扯下来，麻雀很快就停止了挣扎，因为楼顶实在太高了，路人也无能为力，只能眼睁睁看着麻雀被吃掉。附近居民都把麻雀当成了家人，从未想过会发生这种事情。小哥感慨世事无常，没想到刚刚给麻雀拍的视频却变成了他的最后一刻。小哥觉得自己没有保护好麻雀，非常自责，但没办法，大自然就是这样残酷。希望麻雀的天堂里没有鹰隼。他30秒就能读完一本10万字的书，只见他哗哗的翻着书，手指还不停的比划着什么。主持人看他一次翻过去2页，他却说自己能透视，等他翻完书还能够完整复述全书内容。主持人都惊呆了，他说自己大脑已经开发到了 87%， 甚至不用眼睛看，只用耳朵听就可以听出书里面的内容，就算是外语书籍也难不倒他，可以在翻书的过程中自动翻译。于是主持人递给他一本汉语字典，他拿过来就开始了表演。他的翻书速度就像我在开卷考试中找答案时一样，嘴里还一直嘟嘟着什么。主持人听得一脸懵，他时不时停下来思考一下，接着蘸点口水继续翻，越读越激动，书才读到一半，口水都快蘸干了。节目组呢也挺贴心，给他拿上来一瓶水，这下读得更起劲了，声音也越来越大，翻上几十页就要用手蘸点水，读兴奋了还要站起来。我估计主持人也纳闷，怎么读个书还读急眼了。几分钟后一本字典就读完了，主持人决定考一下他却什么都答不上来，最后实在演不下去了，主持人当场揭穿了他的骗局。话说如果真能做到这种程度，那才是见鬼了。不过下面这一家3口好像真的碰到了鬼，夫妻俩的合照里出现了一张诡异的脸，像是一个孩子趴在了背上，死死地盯着他们。关键他家就一个孩子，当时正在给父母拍照，而且观光车是2座的，后排并没有座位。女儿也说当时拍照时旁边并没有人，照片是前几天旅游时拍的，最近翻看照片才发现了这诡异的现象。这张脸离自己这么近，脸色惨白，想想都觉得后怕。当时照片是连拍了好几张，奇怪的是这张脸只出现在了第一张照片上，其他照片上都神秘消失了。刚开始以为是手机问题，但手机是刚买的，完全没理由啊，难道真的有鬼？节目组找到专家，通过分析照片信息，专家不认为这是灵异事件，说人脸面部非常清晰，而且还有影子，猜测应该是个真人。专家计算了照片2车到车的距离，大约在3米左右，这么近的距离完全有可能是拍照时有个身高在1.5米左右的女孩正好走到夫妻俩后面，由于视线遮挡，看起来就像趴在身上一样，但她为啥只出现在了第一张照片里？而且自从拍下这张照片后，手机变得很卡，信号也变得很差，5G 都没网。专家最后解释说，因为手机设置的连拍间隔是10秒，等拍第2张照片时，小女孩就已经走掉了而已。节目组还还原了当时的场景，从一侧走到车后面只用了5秒钟，拍出的照片果然和之前的很像，原来是虚惊一场。解决了照片问题，下面这座荒岛上又出现了新问题，荒岛上惊现一个怪异的花豹，长得很像人类。工作人员壮着胆子上前查看，这东西却发出了嘶吼声，走近一看才发现原来是个人，表情十分怪异，吓得工作人员掉头就跑，以为碰上了食人族。但这头花豹却开口说话了，只见它全身纹满了豹纹，从头顶到脚尖，从耳朵到手掌，甚至眼皮都纹上了花豹的眼睛，全身基本找不到一块干净的皮肤。他说自己20年前就纹了身，还说这是世界上最大的纹身，现在的气温只有1度，但他好像并不怕冷，甚至直接泡在了冷水里。那他为什么会在这座荒岛上呢？难道没有家吗？他并没有说话，转身走向了一座石堆，工作人员跟了上去。他说这些石堆就是自己的家，20年来都是一个人住在石堆里，穿过一个狭窄的通道后就进到了房子里。接着他穿上了衣服，看着正常多了，但几个小时后他又换上了潜水服，坐着皮划艇离开了荒岛。经过漫长的滑行，他终于上岸了，原来是去对岸超市买生活用品，每隔10天就来采购一次。附近村庄的人都认识他，人们怀疑他有精神问题，但他并不在乎别人说什么，他想要回归自然，过自己想要的生活。还说荒岛上没有噪音，就是自己理想中的天堂，平时的休闲娱乐就是喂海鸥，而且岛上还有他喜欢吃的香蕉，这就足够了。好了，我是月贝，关注我，每天一个迷惑行为大赏。这条小溪的石头会按摩，用手摸一下，肌肉就会剧烈跳动，瞬间起了一身鸡皮疙瘩，感觉麻麻的。流过石头的水好像也有神奇的魔力，村里人像疯了一样泡在水里，说泡完全身酥麻，神清气爽，而且每天都会来泡一遍，有的还会把河水接回家，说这河水能治病。工作人员忍不住好奇摸了一下，瞬间感觉被电到了，接着摸了几块其他的石头，却并没有酥麻的感觉。整个小溪只有这块石头会让人产生酥麻的感觉，好像真的存在某种磁场和能量。节目组请来专家，专家也被电了一下，真的是奇怪。顺着溪流往上游走，就发现了一间房子，刚想开门咨询，却被门把手电了一下，用电笔一测，门上果然有电，而且看样子很久没有人住了。用电线把房子和旁边的石头连起来，电压竟然高达25伏，这就很反常了。电表拉闸后，电压接着就变成了0，而且那块石头也不再让人产生酥麻的感觉。很明显了，这座房子在漏电，电流传导到了石头上，所以才会让人产生酥麻
麻的错觉。维修好了短路位置，石头也变成了普通的石头，村民却很伤感，这么舒服的按摩方式以后再也享受不到了。刚解决完石头的问题，下面这个西瓜又发生了新的问题，医生竟然在给西瓜做 CT， 因为这个西瓜发芽了，明明买的时候好好的，仅仅过了1个晚上就长出了新芽，而且还在肉眼可见的生长。西瓜表面没有任何腐烂的迹象，嫩芽是硬生生从里面挤出来的，并且西瓜重量也变轻了。大叔说，自从西瓜开始发芽后，家里发生了很多神奇的事，自己身体感觉年轻了不少，认为这些都是西瓜带来的好运。这下好了，大叔都不敢吃了，直接供了起来，每天还要烧香磕头。周围村民听到这个消息都很震惊，这个村民就说自己活了25年，从来没听说过这种事，连这位种了50年西瓜的果农都是第一次听说。有人认为西瓜一定是被高人加持过，成精了才会产生神奇的力量。为了搞清楚怎么一回事，节目组带西瓜来到医院，准备给他照 CT， 反复照了几次。医生说，从片子上可以明显看到西瓜内部已经腐烂了，和正常西瓜对比下，这一片黑黑的就是腐烂部位。只要有合适的温度和湿度，种子就有可能在内部发芽，也可能是瓜农使用了催熟剂导致了发芽，最终顶破表皮冒了出来。总之这是非常罕见的。得知真相的大叔直接把西瓜丢在了阳台，尴尬的笑了笑，说以后不会再给西瓜磕头了，希望新芽能好好生长，到时候就可以吃新鲜西瓜了。然而发芽的还不止西瓜，下面这个更加不可思议，泡在酒里5年的人参竟然死而复生，长出了新芽，新芽已经长到了6厘米，根系也变得更加发达。人参是大叔自己挖到的，泡酒之前就把芽都剪掉了，现在还能看到修剪的痕迹。泡完的酒一直放在仓库里，至今已经5年了。万万没想到这一泡竟然泡出了怪事，邻居都说这颗人参成精了，是千年不遇的宝贝，甚至有人出价100万想要买这瓶神酒，但都被大叔拒绝了。大叔对这瓶药酒百般呵护，说喝了这酒啊，气色都变好了。然而药酒专家却表示，泡在酒里的人参是不可能存活的，况且还是52度的高度酒，猜测可能是主人泡酒时加入了豆芽，把豆芽误以为是人参发芽了，但主人却说并没有往酒里加过豆芽，还展示了最初泡酒的照片。人参确实没有发芽，因为朋友见过他泡酒，大叔给朋友打电话确认，朋友也说当时人参没有发芽。那人参是如何死而复生的呢？节目组找到大学教授，准备对人参进行解剖，取下一点在显微镜下观察。教授说，在生物学的角度来说，其实人参早就死了，但死掉的东西怎么可能发芽呢？教授猜测说，刚开始泡酒的人参是新鲜的，可能本身就已经长出了芽孢，只是看不出来而已。而且人参表皮非常坚硬，可以防止酒精短时间内渗透到里面，所以刚泡在酒里的人参还能存活一段时间，芽孢也能继续生长一个阶段。还有个猜测是，瓶子的密封性不好，瓶内可能含有氧气，还未死掉的人参就有可能继续生长发芽。人参发芽的谜团终于被解开。好了，我是右贝，关注我，每天一个迷惑行为大赏。大妈把鳄鱼当女儿养，一起吃饭，一起睡觉，甚至还会给鳄鱼做美甲，拿出绿色指甲油给鳄鱼一只手均匀涂抹，拿毛巾垫上准备烘干，但鳄鱼好像不喜欢这个颜色，顺手就把指甲油卸掉了。大妈又拿了3瓶指甲油让他自己选，拿起粉红色在他面前晃了晃，鳄鱼竟然摇了摇头表示不喜欢。大妈又拿起了大红色，鳄鱼眨眨眼表示非常喜欢。大妈只好重新给他涂上红色指甲油，看着性感多了。做完美甲后，他就趴在床上看电视，最喜欢看动物世界，偶尔也看动画片。蜡笔小新就很符合他的口味，大妈只要一换台，鳄鱼就会去抢遥控器。为了让他看得舒服，大妈还会给他垫上枕头盖上被子。鳄鱼大部分时间都是乖宝宝，偶尔也会发脾气，不停地用爪子挠地板，到处拆家。大妈却见怪不怪，说鳄鱼是个女生，已经到了谈婚论嫁的年纪，还没有找过男朋友，才会急得到处抓地，有时候还会看着窗外发呆。大妈最后也想开了，女大不中留，准备带她出去相亲。路过一家肉店时，鳄鱼直勾勾地看着牛肉，把找男朋友的事忘得干干净净。大妈只好给她买了10斤回家吃。这次呢，连上楼梯都不用抱，自己爬得飞快。她现在只想吃肉，一口下去一脸满足。吃饱后直接趴在客厅一动不动，大妈只能抱着她去洗澡，先用搓澡巾搓搓背，顺便来个全身按摩，洗完再擦点香香。鳄鱼闭着眼一脸享受，洗香香的鳄鱼直接爬上了床，然后大妈抱着她睡觉了，不知道会不会做噩梦。喜欢鳄鱼的不止大妈一个，下面这个大叔也很疯狂。大叔把鳄鱼当儿子养，每天给鳄鱼做按摩，偶尔还来个足疗，每天还要带它出门遛弯，回家就给鳄鱼洗澡，先把全身涂满沐浴露，然后用洗澡巾搓背，偶尔还会在洗澡水里加上葱姜蒜和料酒去腥。鳄鱼的皮肤非常厚，褶皱的地方很难清洗，不一会儿主人就累得满头大汗，鳄鱼却一脸享受。洗干净后还要给鳄鱼做美甲，精心打磨指甲后，然后挨个涂上指甲油，看起来美美的。最后还要给它刷牙，检查有没有蛀牙，完事后再来个亲亲，抱着鳄鱼就睡觉了。因为鳄鱼比较能吃，主人给它取名饿了么。主人说饿了么是自己捡到的，刚开始只是一个蛋，慢慢孵化出来，经过精心照料就变成了现在这个大体格子。还说饿了么从来没咬过人，
人，甚至连发脾气都很少见，是一个可爱的乖宝宝。平时饿了么最喜欢就是看球赛，连眼睛都不带眨一下的。旁边主人手里还抱着蜥蜴，主人说他俩都是忠实的球迷，每次比赛都要看，比赛输了还会伤心的哭，不一会儿球进了，主人很激动。饿了么其实也很激动，只是他比较高冷，没有表现出来。主人亲了亲饿了么，还和他击了击掌。其实呢，最喜欢做美甲的还有数下面这只狗狗。村里这面墙经常流血，有时晚上还能听到砸墙的声音。节目组蹲守了好几天，砸墙的声音再次传来，循着声音就看到了一位大爷正对着墙做一些奇怪的事情。工作人员壮着胆子上前询问，他却什么都不说，直接用拳头砸墙，墙上都出现了血迹。难道村里墙上的血迹都是他的？只见他手上长了厚厚的老茧，伤痕累累。问他为什么这样做，大爷却直接走了。白天节目组又遇到了他，他正对着电线杆挥动着拳头，电线杆被打得梆梆叫。这次大爷主动开口，说自己在锻炼身体而已，每天都要对着墙壁打1万多次。打完电线杆呢，他又捡起了一块鹅卵石，做了一套奇怪的动作，接着咔嚓一声，石头就成了2半，身后的一堆碎石也都是他砸碎的。工作人员尝试了一下，差点敲骨折。大爷说自己练拳是非常有用的，家里面挂日历，需要砸钉子，没有锤子怎么办？没关系，只见他梆梆几下就把钉子砸进去了，想吃蒜泥也不用石臼，直接就是一顿梆梆梆，蒜泥就做好了。家人呢都很反对这种自残式的锻炼方式，但他却并不在意，还说因为练拳自己变得更健康，这样自己就有能力接送孙子上下学了。和他一样，下面这个男人也喜欢锻炼拳头，他每天都用手走路，一天要走5000步，还都是走鹅卵石路面。路人看得一脸迷惑，这人的腿是有残疾吗？突然他就站了起来，可以看到手上都磨出了厚厚的老茧，还有未愈合的伤口，难道不疼吗？大叔轻蔑一笑，说我都做了5年了，一天不走浑身难受，不管是鹅卵石路面还是泥巴路面，大叔走的都很轻松，即使在公司工作累了就要休息一会儿。然而他的休息方式很特别，倒立睡觉，甚至还打起了呼噜，无论春夏秋冬都无法阻挡他用手走路，倒立上班，倒立洗澡。他为啥痴迷于这样的锻炼方式？原来啊，大叔之前得了严重的颈椎病，医生说必须要手术。然而那段时间自己生意失败，穷困潦倒，根本没钱看病，每天情绪低落，甚至得了抑郁症。绝望中，于是想通过运动来改善身体状况，让自己振作起来。慢慢的就喜欢上了倒立，但这对颈椎真的有帮助吗？一番检查过后，医生说颈椎看起来没太大问题，倒立运动对他恢复还是很有利的。随后又给双手做了 CT， 因为有老茧作为护垫，长期倒立对手上关节并没有什么损伤。如果喜欢这样运动的话，就可以坚持下去。不过要论手掌速度，还得看下面这位大妈。大妈一巴掌就能抓到25只苍蝇，一天徒手能抓1万只。据说没有一只苍蝇能活着逃出她的手掌心。家里的苍蝇见到她都吓尿了。只见她慢慢靠近，手掌微屈，突然发力，苍蝇就到手了。只要她出手，绝对不会落空，百发百中。正巧工作人员脸上飞来一只苍蝇，等到与苍蝇距离10厘米左右的时候，大妈迅速出击，活捉了苍蝇。工作人员看了也想试试，不过动作属实有点滑稽。大妈说徒手抓苍蝇其实很简单，首先要预判苍蝇的走位，苍蝇刚起飞的时候不太容易拐弯，手掌四指并拢，迎着它的头部慢慢靠过去，离苍蝇大概10公分时保持静止，等到它搓手的时候迅速扫过去，就可以把它活捉了。抓到苍蝇后用力摇晃，等到它迷迷糊糊了，猛地摔向地面，苍蝇就挂掉了。不一会儿地上就收集了一堆。大妈处理苍蝇的方式也很简单粗暴，直接丢进火里烧掉。家里时常会飘来一股鸡肉味，在大妈的努力下，家里苍蝇日渐稀少，有时候实在手痒了，大妈还会免费给邻居抓苍蝇，即使灭蝇器也没有大妈徒手抓的多。不得不说大妈的技能真的很实用啊。好了，我是岳飞，关注我，每天一个迷惑行为大赏。